大家好，我哋今日用粵語嚟一齊讀一本中文繪本《小時候》。小時候，我常常起得很早，抱着被窩坐在床上，聽軍營裏的喇叭聲。我告訴自己，我將來長大要做一個騎白馬嘅大將軍。小時候，我喜歡穿爸爸的大西裝和大皮鞋。我在臥室裏走來走去，好像我已經是一個大人。我覺得做大人是很神奇的，所以希望自己趕快長大。小時候，我跟我的朋友在大樹下有一個家，我們把一塊木板架在樹枝上，用那塊木板來放寶貝。樹上存滿了我們的寶貝，也掛滿了我們心愛的東西。小時候，我的弟弟最喜歡我們嘅床，我們在床上跳，在床上玩被窩、玩枕頭。我們用被窩做成一個一個的山洞，我們用枕頭打仗。小時候，我喜歡坐在一隻小凳子上看天上的雲，我靜靜地看，靜靜地等，等到雲變成一樣好玩的東西，我就趕快跑進屋裏，把我看到嘅東西告訴媽媽。小時候，我喜歡趁着客廳沒人，爬到爺爺的大椅子上坐着，我假裝這是爺爺讓給我的，所以心裏很得意，我好像也變成了爺爺。全家的人都要聽我的話。小時候，我喜歡爬到門前的土坡上去看火車，火車從很遠的地方開過來，嗚嗚嗚地叫着，又開到很遠的地方去。我使勁地向火車招手，想讓火車看見我。小時候，我常常到海邊去玩，把鞋和襪子脫掉，光着腳去踩細沙，細沙讓我的腳心麻麻的、癢癢的，細沙讓我心裏很快樂。小時候，我最喜歡下大雨，大雨下過以後，馬路邊的水溝流着滾滾的雨水，我喜歡接一隻紙船放進水溝裏，我希望這隻船能飄到大海裏去。小時候，我喜歡抱小雞，我喜歡把小雞放在耳朵旁邊，小雞嘴裏嘰嘰地叫，我好像聽到它的心也在撲通撲通地跳。小時候，我很喜歡滾鐵環，我能叫鐵環滾得快，也能叫鐵環滾得慢，我能讓鐵環完全聽從我的指揮。滾鐵環的時候，我好像在開一輛汽車。小時候，我最喜歡看船，河裏要是有小木船經過，我就在河岸上跟着船跑。我常常跑得滿頭大汗，可是我心裏非常快樂。小時候，我喜歡到舊城去玩，那裏的街道都鋪着石板，那裏有一座座的石頭牌坊，那裏有古老的圍牆，圍牆裏的樹都是很老很老的大樹。小時候，我最喜歡一個賣魚丸湯的人，他挑着擔子來到我們家大門口，我就把媽媽俾我的錢交給他，他會俾我做一碗熱熱的魚丸湯，讓我守着他的案板，站着慢慢地食。小時候，我最喜歡大院子裏淹水，雨江亭，院子裏飄着許多破木板和舊椅子，我和我的同伴就光着腳，穿着短褲，趁着水還沒退，在水裏跑，在水裏走路。小時候，我最喜歡玩姑姑的大鋼琴，只要客廳裏沒有人，我就會悄悄走進去，揭開重重的琴蓋，選一個我最喜歡的琴鍵，用力一按，鋼琴一發出聲音，我就趕快跑開。小時候，我在家裏最喜歡自己也有
一個小一點的家。我自己的家在樓梯底下。我的家裏有我喜歡的樹枝，有我喜歡的石頭，還有我喜歡的瓶子和盒子。我把媽媽不喜歡我帶回家的東西放在我自己的家裏。希望你哋喜歡呢本中文繪本《小時候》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